他们太高了，需要蹲下来。我呢，就走得非常自在，我走得非常自在。这个人在监狱的生活，这刚才吓到我了。大家都要一样了。到了！快点快点 ，YouTuber 哇，YouTuber！ 大家，我们到海边了，到海边了！应该看得出我很兴奋啊！你看吧，现在是太阳了，刚才是很阴暗的。走，好了。啊，还没有，快点继续。真近，你也太近了，YouTuber 跌倒。有干嘛？我整个这样啪！好累啊，太兴奋的后果，很痛一下，幸好是 OK 了，安全了。OK， 要回来。OK， 好了，拜拜。哎呀，超美的！大家有看到那一幕吗？我跌下来了，就是这个朋友拍到这样近，很累哦。哇，这里都是比基尼，还有身材好，不懂有没有看到啊？就是很多穿比基尼，你看他自己做的这个。哇，我要跌了！它这海水很冷。这里好爽。所以下一站我们来逛好乐，走走看看吧。那这一集是脆的，很香一下，像这个健康的味道。Thank you。好松弛哦！在比这个。
First name and IAG. That ticket goes in here, and those are your tickets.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很大哎！嗨嗨嗨！哎 Yes, of course. We have fun. 我们现在要排队拿免费的冰淇淋。 The famous one. 还在学俄罗斯的出口。 I don't know, man. Come on. I know that one. Oh, by fire. Rainbow. One mango tango. I don't want that. Thank you. 77. Right. Thank you. Thank you. Yeah. Ice cream in USA. It's my first. OK，现在是大合照时间。 Let's go! Let's go, China! It's the T-Mobile! Mastercard! 结束了。 我们等下进去呢。